人在台湾，想从大陆寄食品或特产，超简单，教你省钱又便捷的办法。打开淘宝、京东等电商平台，下单时把收货地址填成我们仓库地址，就等包裹送达。包裹到期后，我们会去掉多余包装，整理、核对，并精心打包，确保无误后直接寄到台湾。要是你常有货物从大陆发往台湾，不管是自用还是商用，都能找我们。赶紧关注我，邮寄有疑问，随时为你解答。